我们调卤水给菜品上色都少不了这个糖色，而这个糖色呢，很多人都炒不好。具体怎么操作呢？一个视频教给大家。我们先来看看炒糖色的材料都用到有哪些：冰糖、白糖，还有自制水。我们加入自制水呢，能够使咱们熬出来的糖色更加的黄亮一些。我们用温水先给它泡一泡。锅中下油，我用的是菜籽油，菜籽油更香，颜色呢也更好看。用油把锅给它嫩一嫩，油温5成热，下入冰糖，下入白砂糖，把冰糖、白糖炒融化了。在炒糖色的过程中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火的面积不要超过这个糖的面积了，否则周边会烧糊发黑。炒糖色的过程中，就是要不停的给它搅动起来，使其受热均匀。待白糖、冰糖融化了，这个火给它转成小火炒制。这锅的糖色已经变成棕红色了，也是快炒好的一个状态了。在我们能够看到很密集的泡泡的时候，就要开始注意了。火大的朋友就会把火关掉，我们留意糖色的变化。这块的糖色已经由密集的泡变成这种细的泡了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冲入自制水了，一下子冲进去。新手朋友呢，也建议大家用开水来冲，防止溅上自己了。冲进去以后再次烧开，烧开了就可以了，装出备用。好了，炒好以后，这个糖色就制作完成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咱们下期见。